在会议继续之前，请大家注意，我要重申一下，今天的听证会是为了厘清在14年前的案件中，申诉人李沐风的行为是否符合正当防卫的构成要件，这个案件符不符合提起抗诉或再审的情形。申诉人李沐风，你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吗？现在又出现了新的证据和新的疑点，我也希望知道最真实的情况是什么样。你的诉求我们清楚了。证人梅征，你上午提到案发现场的第4位当事人张元，这个张元是不是就是417江庭杀夫案中的死者张元？是的。张元对你有骚扰的嫌疑，但这些旁证不能够证明张元当时就在图书馆，这个你能明白吗？明白。接下来请各位听证员提问。李沐风，14年前案发时，你看见张元了吗？没有。但我也很疑惑，为什么他在现场我却看不见？现在请原办案人员陈述一下当年的情况。大家好，在当年，我们侦查机关已经穷尽所有侦查手段，并对图书馆管理员以及在场所有人员进行问询，取得证词。法律事实表明，现场只有3个人。我们就是基于这个法律事实做的行为定性，不能说14年后，梅征空口说有张元在场，就认定张元在场了。现在听证员还有什么其他问题吗？那案发之前呢？你们不是一个学校的吗？我们是一个学校，但不太熟。那你跟梅征呢？熟悉吗？我这里再出示一件证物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13日，红与黑；14日，5年法考真题；17日，哈利波特与密室；18日，量子力学。你知道这些是什么吗？这应该是14年前我的借书卡吧。高3下学期，你连续18天去了图书馆，借了这些书，每一次都是前一天借好，第2天就还回去了。借书没有什么规律，但时间却很规律。有些书我是可以理解的，但是像5年法考真题、量子力学这样的书，也是一个晚上能够看完的吗？他借书只是理由，他是去图书馆见人的。会不会这张借书卡是你跟梅征之间的暗号呢？你们相约在图书馆见面，你和梅征是不是有情感关系？28号当天，你走进图书馆，看见张元和周玲企图侵犯梅征的时候，你想起了他之前对梅征的骚扰，于是冲过去和周玲搏斗。李沐风，放开他！哎，有本事上！也许出于自保，也许出于义愤，也许是你和梅征早有预谋，于是你拿起了那把刀。由此，你失手杀了周玲，是这样吗？这只是你们的猜测，在案发当天之前，我从来没有在图书馆见过梅征。当时案情的疑点不止这一处，伪装的人也不止这一个，所以
今天我请到了另一位特殊的证人，或许他能带来更多的真相。可惜了，听不到江婷会怎么选。你怎么知道现在是江婷作证啊？14年前，江婷作为证人，曾经接受过我的询问。14年之后，方陵园检察官如果想利用这场听证会，达到别的目的，那他必然要把江婷叫过来，再问一问当年的事情。那你觉得江婷会怎么回答？那要看他聪不聪明了。如果他还坚持当年的证词，他就是把自己再往火坑里推。就是个婊子，长得一副人畜无害的模样，背地里四处勾引男人。不只是周林，还有李沐风，这俩人肯定都以为是她的正牌男友呢。要不怎么就打起来了呢？听说他现在还和大学的一个老师走得特别近呢。说不定他就是为了甩掉这俩人，故意让他们自相残杀。大家都这么说。大家都这么说。请你告诉我们，在校期间，你是亲眼看见过李沐风和梅珍在图书馆私会吗？李沐风当时和梅珍走的是最近的。那个图书馆的管理员管得很松，很多小情侣会跑去那里私会。在图书馆，我也看见过李沐风和梅珍在一起，两个人一起翻那种有色情描写的小说，还有人撞见过他们躲在没人的地方亲嘴。你说他们在图书馆没人的时候接吻，你什么时候亲眼看到的？大家都这么说。大家都这么说。是不是你也亲眼看到过他跟周玲亲吻或拥抱，或者跟李沐风亲吻拥抱了？我没有。我没看见。但是大家都这么说。所以你的证词是建立在道听途说上，是吧？而你跟李沐风还有梅珍根本就不认识。好多血！梅珍她不是个祸水，竟然在屋里面封杀了周玲。是啊。往后退，往后退！还抓出了不受害者的呀，太可怕了！别看了。你是不是跟那个周林挺近的？你俩不是一个班的吗？还行吧。那个周林、李沐风、梅珍，他们仨到底什么关系啊？老师让我去见警察，我都要吓死了。我说什么呀？你不知道梅珍是个什么人吗？啊？在梅珍还没毕业的时候，好多人都看到他带着高年级的男孩跑图书馆去约会。图书馆？图书馆怎么约会啊？那管得松啊，去的人又少。那到了时候不是想干嘛就干嘛吗？美其名归的说给那些男生当家教，穿的裙子都到这儿了，胸前扣子全打开了。他要给我补课呢。那你
我能搭理那种人吗？这种人，我告诉你，说难听了，就是个婊子，全校都有名的婊子。勾引的2个男孩为他争风吃醋，最后动了刀，事实不就是这样吗？那我跟警察就这么说呀。实话实说呀。江婷，你短短的几句话，毁掉了2个人的14年。我？我们说一说你的丈夫张元吧。他跟14年前的案子有什么关系啊？问你就说明有，其他你不需要知道。方凌渊，你为什么要纠缠着我不放？你是故意要把我做成啥子呀？对吧？水小姐，干嘛？我不过就是想聊一聊你丈夫的高中时代，你怎么这么激动啊？不太清楚。他比我高一届，我只在成绩榜靠前的位置看见过他的名字。那他当时有表现出暴力或者虐待的倾向吗？难道我疯了吗？知道他是个暴力狂，我还会嫁给他？这人江婷，你的意思是，你很反对暴力的行为，对吗？这件衣服，你还记得吗？我的班长江婷。我的家里是开裁缝铺的，不赚钱。我从小穿的所有衣服都是我爸亲手做的。我爸为了力所能及的让我穿到好看的衣服，他会去商店仿一些款。很巧，这件衣服跟我的班长江婷是同一款。但我没想到的是，因为我跟我的班长穿了一样的衣服，在我的高中3年里，愁死了，不停地经受着辱骂、殴打和霸凌。我一直都认为是这件衣服的错，幸好现在我不这么想。我承认，我们之前有过过节，但那些事情发生以后，我们连句话都没有再说过。我怎么会霸凌你呢？我们的确没有说过几句话，但是江婷，你引导、鼓动其他同学来霸凌我、羞辱我、殴打我，你认为这样的行为算不算是一种霸凌呢？那都是他们的错。我知道你这个答案，我知道你一定会这么回答的。这个江婷以前是个霸凌者。网上不是说她是个反抗家暴的可怜的女人吗？方检察官好像也是江婷案的裁检察官，按规定不是不应该参与吗？
方副检察长，我不明白，你说的这些和14年前李沐风的案子有什么关联？你不要忘了，今天这场公开听证，申诉的诉求是什么？我没有忘。接下来我就要说到重点了。有一种霸凌者，他们不是凶神恶煞的，他们很可能看起来很和善，他们会通过自己的方式一步一步的想孤立那些想要被霸凌的对象。在人群里，他们很有可能是非常优秀的人，非常受欢迎的人，甚至优秀到让别人不相信他们会干出这样的事情。但恰恰是因为别人会这么想，所以会让他们更加肆无忌惮。而江婷和张元就是这样最优秀的霸凌者。我的手中有一份14年前周玲的尸检报告。验尸报告里显示，周玲的身上有一大片的纹身。起初我一直以为这片纹身就是周玲在叛逆时期的一个表达，后来我仔细看了一下，这片纹身下面藏着她的过去。大家可以仔细地看一下这个纹身，有没有发现，在纹身下面有密密麻麻的用烟头烫的烟疤？他纹这么多的纹身，就是为了掩盖这些烟疤，而这些，就是周玲受到霸凌的证据。证人梅征，这些事情你是不是早就知道了？是的。实在不行了，真太冷了。都差最后一步了，最后一步咱们的仪式就完成了。都这么多了，还不够啊？你忘了我跟你说的是什么了吗？这是属于咱俩的见证，友谊的见证。电视上不都是这样吗？真的好哥们儿都得歃血为盟。我都烫了这么多了，真的太疼，我真受不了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在这学校里，除了我，还有谁跟你玩啊？你跟这学校有人搭理你吗？来，最后一下，最后一下。元儿，咱能不能别烫？也行，以后咱就别在一块玩了啊！哎，元儿。还是兄弟吧，当然，最好的兄弟，永远的哥们。我曾经问过周玲，需不需要帮助，可是她跟我说，她是自愿的。所以那一天，是张元让周玲去了图书馆吗？我猜是这样的。可这两个孩子不是朋友关系吗？就算周林被欺负，他完全有能力反抗啊。如果张元欺负周林，其他同学也不会不知道。霸凌不只有暴力，还有另一种，是行为上的孤立，言语上的侮辱。在学校的时候，我们往往会把人分成两类。第一类是成绩好的，招老师喜欢；还有一类是老师不喜欢，成绩差的，性格古怪的，而往往这一类就是被霸凌的对象。周林就属于后者。在校期间，没有人愿意和他做朋友。对于一个10几岁的孩子而言，孤独的感受是可怕的。而在这个时候，
如果突然间有一个人愿意来和你交朋友，愿意主动接触你，那这个人对于周玲而言，无疑是一根救命稻草，而张元就是那根稻草。所以，对于张元提出的任何要求，周玲都会满足，因为他珍惜这个朋友，珍惜这个好像得来不易的友情，即便张元只是把他当一个随便使唤的工具，即便周玲为此付出了生命的代价。张元用来控制周玲的，也许就是轻飘飘的一句“我们不是朋友吗？”对周玲来说，是朋友就能上刀山下火海了。你的这个问题，也许只有周玲能够回答。那个表面看起来斯文、和善、孝顺的张元，不过就是他伪装的面具，而实际上的张元，他控制周玲，哥们儿，他欺辱梅珍，脆弱的，他家暴江婷。所以证人梅珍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这一切？但是因为周玲并不是真正的主使，你担心李沐风中弹，所以将这一切隐藏了14年。可14年前，除了梅珍以外，没有人知道张元在现场。我认为这不是判定我防卫过当的理由吧？我想这一切只有主办检察官段鸿山知道答案了。接下来，请周林死亡一案的原主办检察官段鸿山对此案的疑点予以说明。李沐风防卫过当，致周林死亡一案，单看案发现场的话，其实并不复杂。二人在图书馆之内发生冲突，李沐风持刀捅刺周林，致周林死亡，就这么简单。但是要综合本案，想要还原案发的整个过程，却并不简单，因为几位当事人和证人的说法并不统一。当年的案件，并没有任何音视频证据可以还原案发现场的真实情况。段鸿山，我有个问题，当年在场的还有第4人张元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情。当年对于本案定性的所有证据，都会被统一放入本案的卷宗当中。证据是我们搭建本案法律事实的唯一依据。那么为什么14年前的你会认定李沐风就是防卫过当呢？众所周知，正当防卫是我们刑法的第20条，它体现了立法者对于人的防卫权的肯定。而我们司法人员首先要贯彻立法者的思想，清晰案件中具体人的行为，判定罪与无罪的界限。当然，我们也不能机械执法，更不能被情感所裹挟，对客观事实做出错误的解读，做出错误的判定。因为我们司法是捍卫这个社会正义最后一道防线。在刑法第20条中，分为了3款。第1款定义了正当防卫，第2款描述了防卫过当，第3款提到了特殊防卫。在本案的社会调查当中，我们了解到，李沐风平时是一个品学兼优而且评价很好的孩子，而且对于现场勘查所获得的证据，我们可以确定，李沐风在当时确实正在被非法侵害，因此
我们认定李沐风的行为具备防卫属性。那我想请问，为什么你始终都定性我为防卫过当？在接下来法条的表述中，有一个但数，但当防卫超过了必要的限度，造成了重大损害，需负刑事责任。当年周林并没有杀死李沐风的动机，更没有预谋。他袭击李沐风所使用的木棍，也并不是一根很粗的木棍，对李沐风不足以致死。但是李沐风手持的是足以致死的刀具，并且最终杀死了周林，这就是超过了防卫的限度，造成重大损害的情节。我不理解为什么阻止不法侵害的行为最终会被定性为发生冲突？为什么在被殴打的前提下，一把不明来源的刀掉在地上会被认为没有造成生命威胁？好，刚才提到了特殊防卫。特殊防卫是指对正在进行行凶、杀人、抢劫、强奸、绑架等严重危及人身安全的暴力犯罪所实施的防卫行为，导致不法侵害人伤亡，都不属于防卫过当，也不用负刑事责任。我想请问，我为什么不符合特殊防卫？周林当时是否正在对梅正进行强奸？从当年梅正的口供和现场勘查的证据，我们并不能确定，当时周林对梅正正在实施强奸的实质行为，所以我不能认定你是特殊防卫。如果今天没有新的证据出现，我依然会坚持14年前我对本案的认定。李沐风，你在身边的人遭受到不法侵害时，能挺身而出，置自己的生死于不顾，非常值得赞赏。我在办案时，已充分考虑到你行为的正义性，已尽最大能力把对你的量刑降到最低。4年里，你自学法律，熟悉法律，也一定会了解我作为司法官的立场。罪行法定，通过办案帮助民众厘清正当防卫与防卫过当的界限异常重要，既可以使这类挺身而出受到法律保护，又不会助长社会戾气，不会让人们误以为持刀反击是一种正确的行为。以后当他们在遇到纠纷的时候，就拿起刀杀了他。我当然鼓励人们在遭受到不法侵害的时候奋起反击，但是我也绝不鼓励他们随意使用危险的武器。这种行为如果泛滥，那太可怕了。所以，这就是你做出认为最正义的选择。在当年那个时候，面对当时那个岔路口，我必须做出选择。为了不让其他的人成为你。
就在前不久，方陵园检察官又和我提到了那句话：我们检察官办的不是案子，而是别人的人生。14年前的628案改变了你的人生。14年后，他也正在改变我的人生。李沐风撤销申诉。听证会结束了，走吧，段洪山，带他回监室。那李沐风呢？你觉得他恨你吗？他认为你毁了他的一生，这是李沐风的回答，用行动的回答。但是被告人李沐风，他却动了刀，捅刺被害人周林，致其死亡。那如果你们看见那把刀掉在地上，你们会怎么办？胸部刀刺伤，失血性休克死亡，但却能一刀毙命。我下意识的反击，根本意识不到刀刺向哪里。有没有可能你是故意的？我就是正当防卫。他精通法律，擅长谋略，尤其了解正当防卫这一法条。你说的这个人，很像你啊。真的是正当防卫。段洪山，你就是杀人犯，你就是谋杀。说吧，说出来可以减刑的。你到底是怎么杀的？段洪山，这就是谋杀。坦白你的罪行。就是杀人犯。真的是正当防卫。段洪山，你就是谋杀。周德龙是67岁，癌症晚期。你的身高体重都远远大于他，完全可以夺刀逃生，但你却选择了捅死他。这已经远远超过了正当防卫的限度。不是的，你是检察官，你很清楚正当防卫的标准是什么，所以你利用了这一点。你来跟我说说，你捅死了赤手空拳的患癌老人，凭什么你是正当防卫？我不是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凭什么？醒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问了，你就是精神高度紧张、营养不良、睡眠不足造成的，得到水就好了。
你要保重身体啊，就算是为了莹莹。就算我真的洗清了嫌疑，我还能出得去吗？你要相信我，好吗？我一直都相信你，从来都没打输过一场官司。但是我更了解检察官，了解司法系统。我做了一个梦。梦见什么了？梦见了李沐风。我和他一样，都被关在这里，没日没夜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被放出去，也不知道面临什么样的宣判。他在梦里问我，凭什么我是正当防卫，他就不是？你们不一样。我们一样。我们都认为自己没有犯罪，却都无法证明。清晨微风吹散翻涌，窗台之外是悬崖的等候。备受关注的李沐风刑事申诉听证会终于落下了直播的帷幕。本次直播观看人数在历年申诉听证会中位列第一，评论量位列第二。按照规定，你过不了政审，不能参加高考。善良倔强，辗转中相守，冷暖尝过，身份如漩涡，善待遗憾，却依然温柔，不问伤人，幻想难免。案件发生时，执法者经常是不在场的。他们面临着两个难题：弄清案件事实，依法作出裁断。前者类似考古，只能依赖已找到的文字和实物，要想还原真相，非常困难，很多时候甚至是不可能的。后者的前提是能够确定某种案件事实，但要做出正确裁断也是困难的，因为法有时也不在场，执法者需要去寻找法。行了，赶紧走，别再回来了。你高考成绩652分，怎么上的是大专？我是后来又自考了一次。在哪儿考？主任，他是我们3中的，以前因为杀人我刑。李沐风，按照规定，你过不了政审，不能参加法考。我是为了救一个女孩，她是3中的你。很抱歉，我们实在没有办法。下一位。小李，我们这儿房子不租了，下个月搬走吧，啊？这钱我都给了，说好的偿付。你说呢？要不是警察问我租户的情况，我到现在都不知道。下个月必须搬走啊，不然我可要报警了。干嘛呢？呸！
需要对14年前的办案过程作出说明，但他同时也是428东郊渔场杀人案的主要嫌疑人，被羁押在看守所，以连线的形式参与了直播。他向申诉人李沐风详细提出了当年的办案思路、办案环境，不能在学校中出现模仿者，才对李沐风定性为防卫过当。最终，李沐风决定撤回申诉。好，再来关注一下无锡越国贵族制造考古发掘的这个进展。今天的专家证实了这次考古发掘的一个重大意义，那就是考古的青铜器石刻和长足铜钱。对不起啊。为什么？张远的事儿一直没跟你说，对你不公平。其实知不知道，对我也没什么影响。你怨我是应该的，真对不起。有些话说一遍就够了。这是我唯一的秘密了，没有再瞒着你的了。伤痛，虽不知道如何安慰，但陪伴或许有用。只愿此刻风和世界能带走你的迷雾，我依然在你左右，像星光守着夜空。曾想靠近，怕太过用力，让你更难平静，不去打扰你的沉默，只静静守候。